好，接下来看到这是呢，青海玉树强震造成将近1700人丧生，而许多孩子父母双亡。看到这一对藏族的小兄弟啊，他们呢现在想到未来的生活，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小货车抵达玉树镇巴塘乡一所国中小学，孩子们兴奋地从货车上卸下一箱箱的泡面、干粮、矿泉水。地震一发生，镇央玉树的各级学校早就让学生回家了，怎么这里还有这么多小朋友？原来这是一所寄宿学校，还没把孩子接回去的，意味着家里已经发生变故。有家长的都已经带走了，但是没有家长的都留在学校，然后有我先在学校住着。一对藏族小兄弟，哥哥今年国三，弟弟小学四年级，父母在地震中双双遇难，兄弟俩顿失所依，面对未来内心无限彷徨。你跟弟弟两个未来要怎么办？我也不知道。你也会尽你的全力做哥哥来照顾弟弟。嗯，在陌生的记者面前，两兄弟强忍泪水，但是在熟悉的老师面前，兄弟俩曾经忍不住抱头痛哭。下次发生这种事了以后，他那天早上把弟弟抱着哭得死去活来的，下午他就振作起来，我为弟弟我应该振作呗。青海玉树强震发生之后，有些小朋友家里发生变故，有的父母双亡，而他们的未来该继续怎么走下去，急需外界的关心和援助。中天新闻林玉峰、蓝孝威，我们在青海玉树的采访报道。